女人被老公哄骗来海边拍照，然后一把将她推进了海里，而老婆还怀有身孕，连同肚子里3个月大的胎儿一同坠入了海里。巨大的海浪反复冲击着老婆的身体，头部在岩石上来回撞击，面部被划开了多道伤口。更危险的是，这片海域里有鲨鱼出没。这一刻，老公也泪流满面，毕竟曾经夫妻一场，现在却亲手杀了老婆和未出生的孩子。老公报警，谎称老婆失足坠崖。搜救队在4周找寻后，并没有发现老婆的尸体。就这样，老婆从此在人间蒸发。而在海里漂流了1夜的老婆，临死都不知道老公为什么要杀害自己和肚子里的孩子。因为在被推下悬崖前1分钟，老公还和老婆誓言，声称会爱老婆一生一世。殊不知这是老公最后的告白，他还傻傻的以为老公流出来的是真诚的泪水，怎料下一秒便被老公推下了海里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女人被冲到了一片海岸上，万幸的是她被一个富婆救了下来。好心的富婆立马把她送到了医院抢救。虽然女人命大活了下来，但她的容貌已经完全毁了，想要变漂亮的话只能靠整容。直到现在她也想不通为什么丈夫要谋杀她，于是不死心的她用座机直接给丈夫打去电话，想要问清楚。可等丈夫接通后，她却因为声带受损，只能发出啊呜呜的声音。就在这时，电话那头突然传来了一个女人的声音，这正是男人的新未婚妻董事长的女儿。听着电话那头甜蜜的对话，女人的心就像针扎一样痛。现在她或许已经明白了丈夫为什么要狠心杀害她。第2天，她就找到医生，表明自己想整容，但是医生告诉她整容需要一笔巨款。好心的富婆得知她的经历后，很是同情，她安慰着女人，说自己愿意出钱帮她整容，还说要把她的嗓子一并治好。女人听后很是感激她，但奈何自己的嗓子说不出话。很快，女人就躺上了手术台，医生为她设计了一张全新的面容，手术做得非常成功。当医生揭开纱布的那一刻，一张绝世容颜诞生了。整完后的她比原来的自己更漂亮了。重生后的她给自己取了一个新的名字乔伊。在乔伊恢复的期间，所有人都以为她已经死了，她的家人还已经为她立了墓碑。乔伊来到自己的墓碑前，她要与过去那个软弱卑微的自己彻底告别。她发誓一定要让那个渣男付出代价。在富婆的陪伴和鼓励下，乔伊的身心已经完全恢复了。为了报答富婆，乔伊来到了她的公司上班，并且成为了富婆的得力干将。在这期间，她都是无偿给富婆打工。半年后，前夫与董事长的女儿正式举行婚礼。就在2人进行宣誓时，一个穿着白色礼服的女人走进了婚礼现场。乔伊一出现，男人的目光就一直没从她的身上移开过。他的嘴里还在对新婚妻子说着誓词，可眼睛却在直勾勾盯着别的女人。乔伊看到董事长的私生子也在现场，于是便顺势在他身边坐下了，还大方地跟他介绍了自己。就在2人交谈时，男人阿贤走了过来，他实在是对眼前的女人太好奇了。乔伊见状，淡定地优雅起身，然后自然地跟他打着招呼，还递上了自己的名片，说他是阿贤公司的新客户。趁着转身的时候，乔伊故意装作站不稳的样子，顺势倒在了阿贤怀里。阿贤也不出所料的一把搂住了她。这一幕正好被新娘尽收眼底，看到自己的丈夫搂着别的女人，茉莉的心里瞬间生了一股醋意。阿贤心虚地放开乔伊，然后跟茉莉解释着他是公司的客户。乔伊主动给茉莉打了招呼，还给他们送上了祝福，但茉莉却阴阳怪气地暗指乔伊是绿茶，让丈夫最好离她远一点。乔伊没有理会她，直接扭头走了。第2天，凤凰男阿贤正在妻子的家中与岳父岳母一起用餐，因为他是入赘进来的，所以他在这个家一点话语权都没有。但就算这样他也忍了，因为董事长患有心脏病，说不准哪天就离世了。等到那一天，阿贤就可以继承他所有的财产。可他的算盘打错了，董事长从来都没有想过把财产给他，他早就在心里认定了继承人就是自己的私生子小白。另一边，乔伊回到了之前的家，看着房间里父亲的遗照，乔伊说不上来的心痛，因为那个渣男自己连父亲最后一面都没见到。为了让之后的复仇顺利进行下去，乔伊找到了自己以前的闺蜜，她顶着一张陌生的脸叫着闺蜜的名字。闺蜜看着眼前的女人，她根本不相信这是自己的闺蜜，还生气地叫她不要冒用逝者的身份。直到乔伊说出2人之间的小秘密，闺蜜才渐渐相信了她。听完乔伊这段时间经历的事，闺蜜很是心疼她。乔伊说自己后续需要一个帮手，希望闺蜜可以帮助她。闺蜜二话不说就答应了。几天后，乔伊通过媒体放出消息，表示自己要拓展私人飞机领域的业务，目前她正在寻找合适的合作伙伴，如果有意向的可以联系她。不出意外，这条新闻被阿贤看到了。本来就对这个陌生女人充满好奇的他，准备探探她的底细。于是他拿出乔伊的名片，拨打了她的电话。乔伊接到他的电话后，一副意料之中的表情，仿佛在说鱼儿终于上钩了。乔伊这次回来就是要亲手为曾经的自己复仇。很快，乔伊就放出了一个以合作为由的圈套。不出他所料，前夫阿贤果然上钩了。乔伊顺势把阿贤约了出来，说要跟他当面谈谈。面对美女的邀约，阿贤压根招架不住。乔伊对阿贤说，现在这个项目已经万事俱备了，只差一个投资合伙人和充足的资金。如果这个项目成了的话，你将会赚得盆满钵满。阿贤听后有些心动，毕竟他现在急需一个机会来证明自己，好摆脱他软饭男的身份。于是他一口答应了下来，说这个项目必须他来做，不允许乔伊再找别的人。看着阿贤这副自大的样子，乔伊只觉得可笑。2人就这样又聊了好几个小时。阿贤的新婚妻子茉莉正在家里等着他，见丈夫这么晚了还没回家，茉莉只好拨通了他的电话，但阿贤看到后却并没有接。乔伊见状故意说道，是你妻子打电话催你回家了吗？碍于面子的阿贤听到这话，
竟直接将手机关机了。正在家中的茉莉开始变得多疑起来。阿贤举起关机的手机，向乔伊表明态度，还说从现在开始不会再有任何人来打扰我们谈合作。乔伊心想，这个男人果然本性难改，他还真是烂透了。两人聊完后，阿贤回到了家，一回来他就把茉莉哄得消了气，还说自己今晚上谈成了一个大项目，但茉莉却只关心跟他谈合作的人是谁。阿贤顿时有些心虚，他赶紧岔开话题，用甜言蜜语搪塞了过去。茉莉被哄得恋爱脑都快长出来了，所以没有再追问下去。等到第二天，阿贤再次找到茉莉，说他昨晚谈的项目需要大量的资金，还要征得董事长，也就是你父亲的同意。他希望茉莉可以帮自己去董事长面前说说好话。被迷得五迷三道的茉莉当然是全力支持阿贤。他来到董事长父亲的办公室，把阿贤的想法都说了出来。但经验丰富的董事长并不同意，因为风险太高了，就算要做，他也不会交给阿贤去做。茉莉听完很是生气，他认为父亲就是对阿贤有偏见，看不起他。父女俩在办公室里大吵了一架，而阿贤就站在门口听着这一切。茉莉气冲冲地跑了出来，可就在这时，董事长心脏病突然犯了，疼痛难忍的他直接倒在了地上。茉莉听到赶紧进去查看，阿贤却像个外人一般站在门口对岳父漠不关心。董事长被紧急送往了医院抢救，一家人都在病房里守着他。不久后，董事长醒了过来，茉莉赶紧上前关心父亲，可阿贤看到他醒来后就直接走出了病房，因为这并不是他想看到的结果。他心里巴不得董事长赶紧去世，这样财产就是他的。茉莉不爽地追出来问他这么急着要去哪。阿贤说自己还约了客户，马上要到时间了，我父亲都这样了，你还有心情出去？你到底有没有把我们当成家人？阿贤没好气地说，你不要无理取闹，我现在立刻就要走。说完就转身离开了。从医院出来后，阿贤就来到了公司找乔伊。乔伊身穿一袭白裙，再加上被风吹得恰到好处的丝巾，这性感又知性的姿态直接把阿贤迷得根本挪不开眼。他迈着摇曳的步伐朝阿贤走去，阿贤就这么直勾勾地盯着他，也不说话，直到乔伊要带他去私人飞机上看看，他才回过神来。乔伊对阿贤说，他们的私人飞机只针对成功人士。这话简直是说到阿贤心坎里了，因为他现在缺的就是被认可。乔伊贴心地为阿贤系好安全带，这突如其来的靠近让本就暧昧的气氛到达了顶点。另一边，茉莉来到阿贤的办公室，却发现他不在。他给阿贤打去电话，问他现在在哪。心虚的阿贤撒谎说他在餐厅陪客户吃饭。突然天空驶过一架飞机，茉莉从电话里听见了声音，她意识到阿贤就在公司楼下，于是她向窗外望去，发现阿贤果然在楼下，并且他还在往身上喷着香水。但在他印象里，阿贤从来不用香水。强烈的第六感告诉他危机要来了。半夜，乔伊给男人阿贤打来了电话，而此时阿贤正在洗漱。他的妻子茉莉听见后，正准备拿起他的手机，阿贤赶紧制止他，然后迅速来到床边拿起手机，看到电话是乔伊打来的。阿贤心虚地说是客户打来的，随后走到一边小声地接起了电话。乔伊约他明天去普吉谈合作，让他安排好时间。阿贤瞬间慌了，时间这么紧，他该怎么跟茉莉说？他回到床边对茉莉老实交代自己明天要去出差，但是并没说自己是去普吉，而是骗茉莉说他要去清迈。可没想到茉莉却不按套路出牌，他竟提出要跟阿贤一起去，而且自从结婚以来，他们都还没有出去度过蜜月，这次正好当蜜月旅行了。阿贤严肃地拒绝了茉莉，说自己不想影响工作，下次他一定推掉所有工作陪茉莉出去玩。茉莉强颜欢笑地答应了，没有再纠缠下去。第二天一早，阿贤就和乔伊坐上了私人飞机前往普吉。落地后，两人来到了泳池边晒日光浴，聊着聊着，乔伊故意把话题往旅游上面引，他想让阿贤主动提起那次的韩国之旅，这辈子他都不会忘记。阿贤亲手把他推下悬崖那天，为了能吃上软饭，就选择杀妻灭子。果不其然，阿贤提起了那次韩国之旅。乔伊问他那是一次什么样的旅行，阿贤愣住了，他开始回想起那天，当时他在海边对妻子深情告白是真心的，但推她入海也是真的。他对乔伊说，那天我失去了最爱的人，我的前妻不幸跌入了海里，当时我就报了警，但是找了3天3夜都没找到她。乔伊听着这些就怒上心头，这个人渣竟然把谋杀说成了是他自杀。他强忍着怒气约阿贤一起共进晚餐。到了约定时间，乔伊换上了一袭初恋白裙来到他面前，阿贤又一次被乔伊惊艳到，这简直就是他心里完美的另一半。乔伊对他伸出手，示意他扶自己下台阶。阿贤满面春光地拉住乔伊的手，然而刚拉上几秒，乔伊就抽出了手。阿贤一副意犹未尽地盯着乔伊离去的背影。随着夜幕的降临，两人倒上红酒，点上蜡烛，开启了他们浪漫的烛光晚餐。阿贤望着乔伊的眼睛，深情地说道，你的眼睛让我感到非常熟悉，看着他的时候总会让我想起一些往事。但他怎么也不会想到，眼前的女人就是他亲手杀死的前妻。虽然乔伊整容换了脸，但他的眼神始终不会变。就在两人和谐进餐时，茉莉突然从后面杀了过来。看到他的那一刻，阿贤慌了。原来茉莉早就在阿贤秘书那里套出了他出差的真正地址。得知阿贤竟敢骗他连夜就坐飞机赶到了普吉。ตกใจมากเหรอคะเป็นยังไงบ้างคะทะเลที่เชียงใหม่สวยมากไหมคะดินเนอร์ใต้แสงเทียนโรแมนติกดีจังเลยนะคะแล้วทำไมยังไม่ทานข้าวกันล่ะคะ
阿贤怒斥茉莉这是在干什么。茉莉反驳道：“你还有脸问我？你先看看自己在干什么吧。”阿贤说自己只是在和客户吃饭谈工作，但茉莉又不傻，她直接一个巴掌甩在了乔伊脸上，然后转头又扇了阿贤一巴掌，主打一个雨露均沾，谁都不放过。乔伊转身离开，然而刚转过头，他就意味深长地笑了出来，似乎他早就料到了会有这一出。这场闹剧过后，阿贤和茉莉的关系就很难再和好如初了。他那脆弱的自尊心无法接受茉莉当着众人的面打了他一巴掌，更何况是当着乔伊的面。隔天他就又找到乔伊，向他为昨晚的事道歉，让乔伊不要把这件事放在心上，希望他们俩还能继续当朋友。乔伊叫他不要多想，他根本就没怪过他，说着就朝他又靠近了点。此刻的阿贤还在心里窃喜，而他对乔伊做的所有暧昧举动都已经被乔伊安排的人拍下来，发给了他的新婚妻子茉莉。茉莉看到这些照片后，气得后槽牙都要咬碎了。长这么大，他还是第一次被人这样挑衅，他绝不会就这么善罢甘休。这天，乔伊正和阿贤在餐厅吃饭，就在乔伊来到洗手间补妆时，茉莉气势汹汹踩着高跟鞋找到了他，他上来就辱骂乔伊水性杨花、不知廉耻。没想到乔伊非但不生气，反而还嘲讽起了茉莉：“结婚以来，你应该独守了不少空房吧？想知道你丈夫那些不回家的晚上都在哪里吗？”这一席话彻底激怒了茉莉，茉莉一把拉住乔伊，反手就甩了他一巴掌。但这次乔伊可没有惯着他扔掉碍事的包，直接一掌将茉莉扇倒在地，接着警告他不要再来惹自己，你是斗不过我的。强势惯了的茉莉哪里听过这种话，她不爽地站起身，还想打乔伊，没想到却再次被乔伊推倒在地。可乔伊接下来的举动让他蒙圈了，乔伊竟自己扇自己巴掌，嘴里还大喊着救命，叫茉莉别打他。这动静把餐厅里的所有人都惊动了。阿贤听到乔伊的求救声后，立马放下酒杯前去查看，而这边的乔伊还在自导自演。他抓起自己的头发狠狠朝镜子撞去，接着又用力撕烂衣服，丢掉鞋子，营造出了一种他被茉莉打得很惨的氛围。这时阿贤赶来了洗手间，看到眼前这一幕，他认定就是茉莉打了乔伊。阿贤脱下西装给乔伊披上，茉莉则一直在旁边解释这不是他干的，这都是他自导自演的。但阿贤根本不相信他，这可把茉莉气得够呛。他冲上前想教训乔伊，没想到却被阿贤一把拦住推开了。见自己的计谋得逞了，乔伊露出了一抹得意的笑。阿贤一转头，他就立马变回楚楚可怜的样子。之后阿贤更是扔下茉莉，一路搀扶着乔伊回到了车里。他贴心地为乔伊擦去额头和嘴角的血迹，乔伊也装作柔弱的样子依靠在了阿贤肩上。随后乔伊把阿贤带回了家。然而就在情到深处时，阿贤看到乔伊的脸突然变成了死去前妻的样子，这把他吓得连连后退。不管乔伊怎么挽留，他都迫切地要离开。他还以为是自己心里有愧，所以才会坏事前妻，可他不会想到，一直在他身边的乔伊就是被他亲手杀死的前妻。回家的路上，他再一次看到了死去的前妻，前妻穿着那天的婚纱，死不瞑目地盯着他。阿贤慌忙下车查看，但下车后却空无一人，吓坏了的阿贤赶紧回到了家。正在气头上的茉莉已经等候他多时了，他一回来，两人就大吵了起来。面对茉莉的无理取闹，阿贤竟直接打了他一巴掌。茉莉又生气又寒心，当时阿贤那么死乞白赖地追求她，要跟他结婚，现在却为了别的女人打他。阿贤出来后正好碰见了岳父，岳父说他刚刚已经听到了一切，我的女儿一直被我视为掌上明珠，你一个赘婿竟敢对她动手，你最好搞清楚自己的地位，就你也配打我的女儿。岳父拉着他就要去给女儿道歉，可阿贤却不耐烦的一甩手，差点把岳父甩下了楼梯。岳父死死抓着阿贤的手，让他快拉自己回去，但缺德的阿贤却犹豫了，因为岳父一天不死，他就一天拿不到他的财产，就要一直过着这种被瞧不起的日子。一想到这，阿贤的表情变得凶狠起来，他一把抽出了手。本就患有重病的岳父就这样摔下楼，当场昏迷了过去。阿贤赶紧慌张地躲回了房间。岳母听到动静立马出来查看，却看见丈夫昏迷在了大厅。医生说他很有可能会变成植物人，醒不过来了。这也就意味着赘婿阿贤干的事可能永远都不会被人发现。接下来他开始拉拢公司的其他股东，让他们推选自己成为公司的新董事长。果不其然，他的计谋得逞了，阿贤成功上位，成为了公司的一把手。一上位他就得意洋洋地找到乔伊，说自己现在地位和身份都有了，就差一个女主人了。乔伊说这绝对不可能，除非你是单身，我才会考虑和你在一起。阿贤摸了摸手上的戒指，脸上露出了一抹意味深长的表情，他绝对不会让美丽性感的乔伊从他手上溜走。晚上阿贤刚回到家，岳母就叫住了他。岳母让阿贤最好赶紧把公司还回来，以你那三脚猫的功夫是把持不住这么大的公司的，并且还说茉莉已经怀孕了。阿贤听完愣了一下，这还让他怎么摆脱茉莉？他回到房间，看着正在熟睡的茉莉，心里竟有一瞬间犹豫了，甚至还想改邪归正，和茉莉好好过日子养孩子。毕竟他已经失去过一个孩子了。可他转念一想，都已经做了那么多了，好不容易才走到今天这步，坐上了董事长的位置，难道真的要就此停手吗？如今整个公司都是他掌权，如果再加上有能力的乔伊，那他只会变得更强。想到这，阿贤心里的坏种又生了出来。隔天他陪茉莉来到医院做产检，医生告诉茉莉她的孩子很健康，没什么问题，
但是他的身体不太好，可能有随时都会晕倒的风险，所以平时最好坐在轮椅上。茉莉很开心这个孩子的到来，而阿贤却看着胎儿的影像，脸上竟露出了一抹坏笑。回到家，他就一反常态的关心茉莉，问她最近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，心情好不好，还说要带茉莉去完成之前答应她的蜜月之旅。茉莉听完很是开心，甜蜜的一口答应了下来。可她不知道，这是阿贤为她精心设计的陷阱。过了几天，阿贤就带着茉莉来到了他精心挑选的度假酒店，把茉莉安顿好后，阿贤独自来到了大海边的悬崖上。他开始测试泥土的松软、石头的摆放，还有悬崖的高度。他需要制造一场能让自己全身而退的意外，让茉莉命丧于此。女人刚结完婚就被丈夫哄骗到海边度假，可下一秒丈夫突然松开了手中的轮椅。然而他刚松开手，妻子的轮椅就开始不受控制的滚动，因为这里早就被男人提前勘察动过了手脚。湿滑松软的泥土使得轮椅直直的朝悬崖边滑去。妻子害怕的大喊着丈夫的名字，可丈夫却只是冷漠的听着妻子呼救，一下头也没回。直到听见落水的声音，男人才回过了头，而这个回头只是为了确认妻子是否死了。看着一望无垠的大海和波涛汹涌的海浪，男人知道妻子肯定必死无疑了。正当他站上岩石准备享受胜利的快感时，却看到了让他惊恐的一幕，妻子茉莉竟然被人拉住了。他没有掉下去，可他依然只是无动于衷地看着，没有上前帮忙。眼看两人都要掉下去了，就在这时，茉莉的弟弟赶了过来，他立马上前帮忙救人。而男人阿贤看到自己的计划败露了，此时的他进也不是退也不是，但是为了摆脱自己的嫌疑，他只好装模作样的跑过去，一起把茉莉拉了上来。至此，茉莉终于捡回一条命。他虚伪的搂住茉莉，假意关心。ไม่เกิดอะไรขึ้นนะวิวคุณมาอยู่นี่ได้ยังไงเนี่ยไม่รู้ 乔伊看到他这样只觉得恶心，他知道阿贤是在装。这时乔伊突然意识到，阿贤之前可能也是这样设计害他的。他回想起自己出事那天，曾偶遇到了合作过的旅行社员工，员工正拿着摄像机在拍摄这里。当时员工还递给了乔伊一张他的名片。想到这，乔伊立马回到家找到了那个员工的名片，他急忙给员工打去电话，拜托他把那天拍到的视频全都发给他，他可以花钱买。乔伊打开视频文件，开始根据视频复盘着那天的意外。原来那天阿贤在与乔伊去海边之前，提前来到岸边动了手脚。他在这里尝试了很久，精心摆放着每块石头的位置，为的就是制造一场天衣无缝的意外，好让穿着高跟鞋的乔伊没踩稳掉下悬崖。这时乔伊想起来，那时候他看到了阿贤身上的泥沙，但他从未想过是这个原因。而当时他掉下去是因为阿贤假装摔了一跤，乔伊去拉他的时候，阿贤突然用力甩了他一把，导致乔伊踩到了他精心摆放的石头。那就意味着当时阿贤在岸边拉住他也是假装的，他根本就没想过要救乔伊。拉了没一会，他就假装坚持不住，缓缓松开了手。为了摆脱嫌疑，阿贤主动报了警。在警察面前，他表现出了丧妻的悲痛欲绝。然而等警察一走，他就擦掉眼泪，露出了真面目。直到此刻，乔伊才得知了自己遇害的真相。他对阿贤简直恨之入骨，他发誓一定要让阿贤身败名裂，让他得到该有的惩罚。几天后，乔伊给曾经救下他的富婆打去电话，让富婆以他公司的名字大量买入阿贤公司的股票。等阿贤察觉到不对的时候，已经木已成舟，来不及了。另一边，茉莉突然意识到自己差点掉进海里不是意外，而是阿贤故意安排的，想要置他于死地。看着阿贤这虚伪阴险的嘴脸，茉莉决定不再隐忍下去。她叫来那天救她的弟弟，想让他去替自己给乔伊道谢，因为他之前为了阿贤那个渣男和乔伊有过几次冲突，所以不太好意思去找他，并且他还对弟弟说出了一个惊天秘密。前几天他查监控查到了父亲是被阿贤推下楼梯的，是他害得父亲成了植物人。茉莉把证据交给弟弟，让他替自己报警抓阿贤。弟弟出来后立马就报了警，让他们对这件事立案调查。第二天，阿贤一大早就穿戴整齐，把自己打扮得光鲜亮丽。今天是他正式交接成为公司董事长的日子，只要过了今天，他就掌握了实权。与此同时，乔伊也已经一切准备就绪，他要让阿贤在他最引以为傲的场合上身败名裂。然而他刚坐上演讲台，乔伊就带着一封文件袋走了进来。乔伊说自己手里持有阿贤公司1半以上的股份，他有权撤销阿贤董事长的职位。紧接着富婆也走了进来，他说他已经把自己所有的股份都转让给了乔伊。不死心的阿贤压根不信，他必须要看到股权转让书才相信。乔伊向他缓缓递上了文件袋，让他自己打开看看。可当阿贤打开后，里面竟是他和乔伊曾经的结婚登记书，这让阿贤瞬间慌了。他开始怀疑起了乔伊的真实身份。还没等阿贤反应过来，乔伊紧接着又在大屏幕上放出了自己整容前的照片，还有他出事那天的录像，还一字一句地讲出了自己被害的全过程，揭露了男人丑恶的嘴脸。直到这一刻，乔伊的真实身份才真正公之于众，男人阿贤也才终于明白，自己一直想得到的女人，竟然就是被他亲手推下悬崖的前妻。而乔伊一直接近他，迷惑他，就是为了让他身败名裂。得知自己被玩弄了的阿贤，突然疯了般的大笑起来，看着站在台下准备逮捕他的警察，阿贤知道他所做的一切努力都将功亏一篑了。他边哭边笑地走出演讲台，来到了天台，崩溃地跪在地上嘶吼着。乔伊走到阿贤面前，如今的他终于为曾经的自己和还未出生的孩子成功报仇。阿贤跪在他面前，求他放过自己，从今以后我们重归于好，我一定会好好对你。
就在这时，警察赶了上来。阿贤见状，竟一把挟持住了乔伊，用他来当人质威胁警察。一路随行上来的小白一直试图吸引阿贤的注意力，他对乔伊使了个眼色。乔伊收到示意后，给了阿贤一个肘击。阿贤立马吃痛的向后倒去，小白则迅速上前将他扑倒。就这样，阿贤成功被警方逮捕。为了能逃脱死刑苟活下去，他装疯把自己伪装成精神病。就这样，他被终身监禁在了精神病院。但久而久之，他好像真的疯了，每天都拿着一个破纸飞机，回想着自己人生最辉煌的时刻。然而一切都已经化为泡影，他将用自己的后半生去偿还曾经犯下的错。另一边，乔伊已经离开泰国来到了韩国，他不愿再待在那个有诸多痛苦回忆的地方，决定在韩国度过自己的余生。故事的最后，乔伊来到了曾经遇害的那片海岸，他要与曾经的自己彻底告别，让一切都重新开始。